主题“欢乐是旋律，老水还潮是目标，与你相知相识是我们最大的意义”。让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中州勇士团！中州勇士团，立正，立正，立正！接着我们欢迎正院佛堂，正院佛堂于98年诞生，年轻朝气活力是我们的代名词。正院佛堂暨秋体火石团的每一位伙伴是志工，更是一位修道断道的小技工，虽然年纪小，我们却志向高远，具备宗教的情怀与志工的热情，更有地藏王菩萨的加持，并且追随着济公老师的脚步，将小济公的爱散播到人间每个角落。Thank you.
年大